自从《爸爸去哪儿》第三季播出之后，微博热搜几乎被诺一包办。最夸张的是，只换了个发型这样一件小事，居然也能瞬间冲上热搜榜首。原因是帅出新高度，小诺一也无愧《爸爸去哪儿三》的颜值担当。近日，有网友曝光诺一穿西装的照片，一身正装与领结的标配，使被刘烨玩坏的诺一重现混血本色，变回中法小王子。穿上西装的诺一又帅又萌，和在节目中接地气的形象大相径庭。网友不禁大呼，这才是混血王子的正确打开方式，长大得没死多少人呢。但红遍荧屏和网络之后，看似神经大条实则心思细腻的刘烨早已规划好了儿子将来的生活。节目结束之后，诺一就会减少露面，希望大家忘了诺一这个人，私下还会用很严厉的态度告诉诺一，不是所有人都喜欢你，只是爸爸让不喜欢你的人都见不到你，世界上肯定有人不喜欢你，希望以此提升诺一以后面对挫折和委屈的能力。自从《爸爸去哪儿》第三季播出之后，微博热搜几乎被诺一包办。最夸张的是，只换了个发型这样一件小事，居然也能瞬间冲上热搜榜首。原因是帅出新高度，小诺一也无愧《爸爸去哪儿三》的颜值担当。近日，有网友曝光诺一穿西装的照片，一身正装与领结的标配，使被刘烨玩坏的诺一重现混血本色，变回中法小王子。穿上西装的诺一又帅又萌，和在节目中接地气的形象大相径庭。网友不禁大呼，这才是混血王子的正确打开方式，长大得没死多少人呢。但红遍荧屏和网络之后，看似神经大条实则心思细腻的刘烨早已规划好了儿子将来的生活。节目结束之后，诺一就会减少露面，希望大家忘了诺一这个人，私下还会用很严厉的态度告诉诺一，不是所有人都喜欢你，只是爸爸让不喜欢你的人都见不到你，世界上肯定有人不喜欢你，希望以此提升诺一以后面对挫折和委屈的能力。